咳嗽变异性哮喘是以咳嗽为主要症状或者唯一症状的哮喘。咳嗽变异性哮喘本质是哮喘，属于哮喘的一种特殊类型。咳嗽特点它的症状持续顽固，不易缓解，常以刺激性咳嗽、夜间咳嗽为主要特征。多由于接触了过敏源、吸入了冷空气、情绪激动的时候发作。咳嗽变异性哮喘属于一种慢性咳嗽，也就是咳嗽的病程多大于8周以上的咳嗽。如果胸片正常，咳嗽病程大于8周，那么引起咳嗽最常见的原因是咳嗽变异性哮喘。